成佛成的什么？恢复性德而已。所以《楞严经》上这在说啊，圆满菩提归无所得。你以为成佛真有所得？一无所得，不过是把性德圆满的恢复而已，决定没有一法是从外面新得来的。我们要是明白这个道理，对于佛法的修学，这才肯真干。为什么呢？确实是向自信内求，不是向心外求法，所以佛法称为内学，道理就在此地。观世音菩萨怎么修成正觉的？楞严会上佛告诉我们，菩萨梵文文自性，性称无上道，这是向内不向外。我们的六根向外缘，眼缘色，耳缘声，鼻缘香，舌缘味，全是缘外面的境界。观音菩萨呢，他不缘外，他缘内，缘内就不一样了。缘内是心性，心性是清净的，心性是平等的。因此一切修道人修佛道如是，修其他的道门呢也如是，只有向内求啊，才能成无上道，才能成真正的大道。换一句话说，不被外面境界所转，这个转的意思转变，用现在的话呢，不受外面环境的影响，这叫功夫，不受外面环境的干扰，在一切境界当中如如不动，烦恼障所执障只要肯放下就见性。你不能放下，它是障碍，障碍你自性里头本有的智慧德相，全障碍住。你只要把障碍放下，你就成佛。所以说放下屠刀立地成佛。屠刀是什么？就是两种障碍，所知障跟烦恼障。佛慈悲做出来给我们看，我们只要如法炮制，依教修行决定能成功。这个道理要懂，我们修行要走这个老路才能成就，要走向科学家走的条路走不通，决定不能成就。学一辈子最后得个什么？佛学常识，不能开悟啊！不能开悟啊，就是错了。得开悟，秘诀要用真心，真心就是老实，妄心就是不老实，妄想太多，杂念太多，那可不行。真心是什么？清净心，平等心。平等是没有分别，没有分别的头一个，没有人我的分别。你看我们都有人我，佛菩萨看一切众生都是我，我们这个身还是我，别的都不是我，这不行啊，这是错了。佛法入门头一个破身见，为什么？六祖大师讲得很清楚，大家把它忘掉了。慧能大师开悟的时候说，性是什么样子，前面四句是什么样子，见性了，本自清净。换句清净平等觉是自性，他得用个清净做代表，这就是自性，自性就是佛。第二个不生不灭，所有一切法都有生有灭，只有自性没有生灭，所以是无量寿啊。第三个本自具足，具足什么？具足无量智慧，具足无量德能，具足无量相好。所以一切都不要向外求，外面没有，向内求
佛经成为内典，佛法成为内修，它向内不向外，向外是假的，科学现在向外，它不向内，它能够了解一些宇宙的这些秘密，但是它不得受用，佛法得受用，它不一样啊。所以开悟的时候智慧全显现了，什么都知道了，他没有老师，他不需要人教的，事出世间法没有一样他不懂，这个道理要晓得，我们对佛才会产生信心，这不是迷信。海鲜老和尚给我们所证明，你去看这个永世记，你会看出来真正觉悟的人，觉悟的人的念头不动，所以他底下一句本无动摇，本无动摇 是自性本定，那真心是什么？真心是不动的，真心里头没有念头，有念都是妄念，有念就是妄心，所以明心见性的人，他眼见色耳闻声，看得清楚听得清楚，他怎么样呢？他没有起心，没动念，不起心不动念高啊，这就成佛了，用的是真心，叫至诚心，就说这个菩萨起心动念没有分别之处，是菩萨。阿罗汉起心动念还有分别，没有执着。我们六道凡夫起心动念分别执着全有啊，道理在此地啊。真正修行什么？在六根接触六尘境界，不起心不动念就是真的。怎样不起心不动念？我看得很清楚，像镜子，用心如镜，镜子照外面照得多清楚，痕迹都不照，不要像现在的录像啊，你看一照里面就有了，镜子照出来外面有清楚，里头没有。修行人用心就像镜子一样，外面清清楚楚，一点不马虎，一点不糊涂，里面干干净净，一个念头都没有。这你问他什么他都知道，你不问他他什么都没有，不是说你不问他还有他没有，他要有他是凡夫，真的没有。你问他的时候他马上回答你，他什么都知道，不问的时候什么都不知道，如如不动，那在定中，问的时候就照见，他就起这个作用。幕后一句能生万法，这就说明说宇宙从哪里来的，万法从哪里来的，是我们自信所生所现所变出来的。心外无法，法外无心，讲透了，真讲明白了，这一些非常非常重要啊！我们要不把它搞清楚，你就不肯放下，搞清楚之后你一定会把它放下。为什么呢？放下是真的，不放下错了。把哪些放下？首先要把眼前最严重的烦恼给放下，财色名食睡，色声香味触法，这五欲六尘，七情五欲情执，这个东西都不是真的，这个东西害处太大了，害得我们生生世世搞六道轮回出不去，这些东西放下就超越轮回了。我们自己没有能力，今天遇到这个法门不容易啊，遇到这个法门太幸运了，就借这一句佛号往生到极乐世界就超越了，有这多难的，多么殊胜。我们实在是迷得太深了，迷得太久了，迷不怕，迷得再久再深也不怕。经教里佛给我们举了个比喻，这个迷好比是
千年暗室，这个房间很密，日月光都照不进来，也没有灯，漆黑一片，多久的时间？千年了，千年暗室，你点一盏灯就照不着，黑暗就没有。这个意思是，你只要一觉悟，迷就没有了。把迷比作黑暗，把觉悟比作灯。我们为什么不觉？是把障碍我们信德，信德是智慧，德能向好，全是信德。你有障碍把它障住了，所以智慧德相不能现前。西方极乐世界看到这么美好，是自信的流露，是自信的德能，一点都不稀奇。我们到西方极乐世界，说这个极乐世界是阿弥陀佛的，可以讲得通；说这个世界是我们自己的，也讲得通。为什么呢？我们跟阿弥陀佛确实是一不是二，这是事实真相啊，这是不可思议境界。修学大乘，对佛经上这些话要能信能解，这个就与佛缘分就很深了，具备学佛的条件。